文协成立100年后的今天，台湾已经拥有亚洲最民主的沃土。那么接下来的100年，属于我们这个时代的未来想象又是什么？环保永续的倡议会不会是个交集？像是台南金仔角瓦盘盐田就成功入选了2021年全球100大永续故事最佳案例奖。20年前，它是个默默无名的小渔村，年轻人都往外跑。当地长大的水电工洪有志，因为一场夕阳活动，发现家乡商机，他决定尝试返乡创业，把紧邻盐田的老家改建成餐厅。除了推广台南在地特色料理，也在每年11月到隔年2月，黑腹燕鸥过境之际，当起导览员，推出了秘境赏鸟路线，教民众如何玩北门。来看看他的永续文化观光如何带动更多年轻人跟他一样返乡创业。台南市北门海岸潮间带红树林密布，美如迷宫般的水中森林。海岸线另外一头，渔温一池接着一池，井然有序排列着，十分壮观。近年来，北门晋升热门景点，不少游客来吹海风、追夕阳、大啖美食。渔温旁的小餐厅，尽管平日中午依旧人声鼎沸。接下来这一道是我们的野生恰水鸭。这一道他有帮大家选过，那个蛤蟆都特别的肥。带起麦克风穿梭在顾客之间，洪有志热情地介绍自家料理。一桌子的菜看似朴实无华，全取自在地食材，能吃到省气的滋味。对了，看一下。等我爱吃汤菜。海水养殖的虱目鱼肥美肉扎实，少了土腥味。事先挑去所有鱼刺，抹上一层薄薄盐巴，两面煎到焦香，就让顾客赞不绝口。我就觉得它的虱目鱼不但是没有刺，而且它就是不会咸，然后吃下去是那种让你嘴巴很弹嘴，然后又微甜这样子。伊这是西瓜面。要煮迄鱼仔汤无饲的沙巴鱼，以在地食材入菜，还有这一道西瓜棉鲜鱼汤。未成熟的西瓜采下后腌制，切成薄片和无刺虱目鱼块一起烹煮。西瓜棉的酸和鱼肉的甜释放到汤里，完全不需调味，汤头喝起来微酸，还会回甘。这一道是我们当地的一个海盐用的一个盐焗虾，盐焗虾主要也是选用我们虱目鱼跟当地虱目一起混养的一个海水的白虾。洪有志的好厨艺是妈妈一手调教出来的，现在拿锅铲的双手，其实过去拿的是螺丝起子。早期是跟爸爸在那个应该是咖喱那边做一些水电工程，后来因为那时候就是应该是比较经济比较低迷的时候，爸爸那时候水电行业也收掉，就开始回来整理这里，这里算是我的老家，因为我在这边出生长大。常常那根棍子是要下雨用的，对，不然它不会动。甚至我是从它的头顶上过去的时候，它只是倒下去又站起来，很聪明的。父子俩合力撒网抓鲈鱼，鱼温就盖在餐厅旁。菜单上的鱼虾和螃蟹，部分是洪爸爸自己养殖的。虱目鱼一到水在动的时候，它就会跳了，但鲈鱼不会，鲈鱼它都静不动，它就躲在它的窝里静不动，所以我们如果要捕捉鲈鱼，一定要围到一个程度，它才会起来。10多年前，洪爸爸退休，回到老家北门井仔角，整地改鱼温。来，等我一下，我再套一下哦。洪有志决定跟着爸爸的脚步一起返乡，另谋出路。但10多年前，北门还是默默无闻的小渔村，街坊邻居都劝退。我刚回来的时候，其实我们村子没有几户人家了，因为以前爷爷在这边开杂货店的时候，这边人真的非常多，因为早期盐业兴盛的时候。可是后来会发觉到这边都是一些老人家、小朋友而已，中年人像我们这个年纪的，几乎都不在这个村子了。2014年，一家3口搬回来。洪有志会萌生开餐厅的念头，主要是看到了这一幕。
2012年举办的一场台湾本岛极西点送夕阳活动，让北门声名大噪。他认为游客日渐增多，可以为餐厅带来人潮，于是卖起简餐小火锅，哪知道事与愿违。经营了2个礼拜、3个礼拜，连一个客人都没有。结果有一天，我们对面文山国小有一位校长打电话过来说：“我们这次的那个学期的校务会议结束，想要去你们那边做。我们校长、主任、老师加一加，差不多25位。校长不行，我们只有20个位置而已啊！你们25位我怎么办？你要想办法，你总不能叫校长、主任坐外面吧？”后来呢，我又去买了一些炉具，然后增加几个临时的座位嘛。那一天就开始忙起来了。妈妈在厨房忙做菜，她招呼客人，母子俩好不容易做成第一笔生意，心里感觉很踏实。但到了下午，出现戏剧性发展，又有一辆车子过来了。然后他们一下车一进来的时候，他们就说：“老板，你家有在包那个炒饭啊，我要那个鱼丸啊汤啊。”因为当时我还不会煮，我就去我妈妈看，我妈妈。行李来啊，你搞不起来住几然后妈妈在困了，然后她说很累，然后没关系啦，难得今天生意这么好，对吧？妈妈挖起来，妈妈差不多全部弄完拿出来的时候，做好了，哇，他们几个人都不见了，不见了。后来我去抽屉，我发现我们中午做了那7500块，全部被他们拿走了。第一笔生意就被窃贼盯上，心情大喜三温暖。不止如此，洪有志发现，来赏鸟或落日的游客并不会踏进他的店里，他开始思考怎么样留住游客脚步。早期办的是那个欢送夕阳的活动，还有更早期当然有一个赏鸟的活动啊。人潮可能是来很快又走了，人潮不会说留下来住宿或者是留下来这边吃饭。我给孩子说，如果要吸引人来啦，一定要有那个特色的餐点啊。妈妈有一手功夫，我会教你怎么做。北门不只是虱目鱼故乡，还有丰富水产。原本开美发院的洪妈妈也烧一手好菜，她建议儿子一定要就地取材，强调餐点的地方特色。因为恰最大粒，这也爱大地，你煮起来口感看起来就非常好吃。这恰水不是强在有哦，伊这是去海边啊。人去骨的哦，骨过当来好玩呢。像这道野生赤嘴炒丝瓜，做法简单，却能尝到赤嘴的鲜美和丝瓜的清甜。洪有志虽然跟在妈妈身边学做菜，但对自己的厨艺没信心，一直依赖妈妈掌勺。为了逼他上手，妈妈弟弟想出这一招。伊都唔捌得煮啦。对啊，后来妈妈就有一次就是故意我出去玩啊，接一张单子。2500好像是要做2桌，他就故意说要去垦丁玩，就丢给我，强迫我要去学习，要去我弄快速，结果那桌客人也是委屈了，我第一次就交给我。可是客人都也说蛮好吃的啦。对啊，其实他就有信心的。因为这几条会高价，过你对面后壁面了，阮的蓝色的木。带我们搭船穿梭在绿色隧道里。初期餐厅生意不稳定，他决定主动出击，带游客玩不一样的北门。像这里就是许多外地人不知道的私房秘境。我们这边呢是早期是做一个防风林，木毛后来因为它枯掉了，然后呢市政府在这边重新栽种了很多我们的所谓的那个红树林，然后这些红树林呢开始慢慢的长大了之后呢，就变一个非常天然的一个河道。也是在那时候，越来越多人知道，每年10月开始会有成千上万来台渡冬的黑腹燕鸥，一到黄昏，成群在西湖上空盘旋飞舞。洪有志也成了最佳导览员。发觉到说我们这里有好几万只下午，好几万只在搞候鸟，我就会带他们去看，然后他们看了之后，哇，很兴奋，很高兴。昔日的没落渔村，现在是热闹小镇。曾经不被看好，洪有志凭着实实在在耕耘，闯出名号。在家乡土地上编出动人故事。